鸟日记很久没有拍摄，因为需要用到硬碟的容量太大了，实在是。那好，那这个季的季末呢，为大家来拍一部。然后这里是在我家旁边而已，海南里，台南的海南里，这个非常靠近住宅区的地方。但是这里有鸟类的天堂，像这里也有黑皮的族群。刚刚我在前面那边已经看到2只了，然后黑皮是在后面的2区。怎么了？没弄到东西的，一阵惊慌。大白鹭很敏感。黑皮在后面，我看到这里有现在是几点？7点钟，有3只在休息。3只，对。对，白鹭是会站在树上的，它不是只有在水里面的。然后，大小白鹭是不同的品种，中白鹭也是另外一种品种。现在太阳刚露脸，所以呢，在有光线的这一面呢，就会看起来特别好看。我很久没有看到苍鹭晒太阳了，所以看到的就特别开心。我觉得苍鹭晒太阳实在动作实在太酷了。让大家看看苍鹭晒太阳的帅劲。在正面，现在是正面鸟。这个点呢，后面对岸，就是我上次参加那个台江国家公园的活动，他们会游船从那边到那边去看。这边也是有黑皮的栖地，但是没有很多只。然后可以看到很可爱的苍鹭晒太阳。飞走了。刚刚努力在吃东西的黑皮飞走了，也许他看得到我，可是蛮远的。他其实但是也很难讲，就是突然有东西出现的时候，他们总是会特别警戒啦。这里就是台南安南区的海南里。这里是会有黑皮出现的。如果按照今年的统计数据的话，这边大概有200多只分布在这个区域，也还蛮大的。对，然后我觉得蛮神奇的，因为这边距离都市很近。你看后面就是现在住宅区已经盖到这边来了，这以前400年前都是海的地方。